深夜十点陪你读书，欢迎来到十点读书，我是安东尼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偷影子的人，父母的爱是孩子一生的底气。如果你有超能力可以读懂别人的内心世界，是不是感觉很兴奋呢？在法国的一个小城里，有一个男孩就有这种超能力，他会偷别人的影子，并从影子口中听到主人的秘密。然而，男孩对别人的生活并不感兴趣，这个超能力让他苦恼万分。幸运的是，他有一个好妈妈，赋予了他足够的爱。慢慢的，男孩学会面对现实，为每个偷来的影子找到点亮生命的小小光芒。这个故事就是法国作家马克·李维的《偷影子的人》。作为马克·李维的第十部小说，这本书创造了法国出版界的奇迹。媒体们惊叹，销售的比影子消失的速度还快。然而，脱去奇幻的外衣，偷影子的人其实是一个关于成长的故事。我们一生中会遇到很多人，收获各种感情，但所有事情都有一个源头，那就是我们的父母。父母是最早给我们人生赋能的人，从呱呱坠地到牙牙学语，从青葱少年到困惑的中年，我们人生的每一步都有父母的影子。他们的爱追随着我们的降生而来，是我们一生的底气。男孩发现自己的超能力是在转学后的一次课间操。这天他因为爸妈离婚的事儿，坐在操场的长椅上暗自伤神。忽然，坏学生马格坐过来，打算羞辱他一番。原来，马格因为竞选班长，把男孩视为死对头，总找机会欺负他。如今，俩人并肩坐在长椅上，男孩瞧着地上的两个影子，一个小小的轨迹涌上心头。他挪动了一下身体，把自己的影子压在马格的影子上，心想，这次总算让我赢一次。可没高兴多久，男孩就被眼前的一幕吓傻了。马格走后，只见自己的影子又胖又大，显然是马格的。人生就是场烂戏，男孩骂道，最近的生活简直让他崩溃。跟着爸妈来到陌生的小城，转学后又遇见马格这号坏蛋，如今又被一个个影子缠住。男孩像极了生活中的我们，成长的过程中总会陷入困境，遇到各种各样的烦恼。然而，别沮丧，我们并不是孤军奋战。我们身边还有父母，他们像战士一样为我们的童年保驾护航。男孩的妈妈也是如此，她察觉到男孩的异常，就选了一个晚上，到阁楼中和男孩好好的谈了谈心。男孩倾诉了自己的困惑，而妈妈告诉他，人要学会克服恐惧，面对现实。除了言语上的鼓励，妈妈总有办法让男孩心情好起来。看见男孩发呆，妈妈会拉着他看一集亚马逊森林的纪录片。看见男孩愁眉不展，妈妈会邀请他品尝新买的蛋糕。看见男孩因爸爸离开而自责，妈妈告诉他自己离婚和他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妈妈的爱像是一把保护伞，把成长中的风风雨雨挡在外面。在妈妈的关怀下，男孩开朗了许多，也变得勇敢。不仅在学校交到两个好朋友，也和影子们和解了，决定帮他们找到生命里的光。生而为人，拥有一个幸福的童年，离不开父母的守护。被爱包裹着长大的孩子，在之后的人生中也会源源不断地从爱里获得力量。男孩在学校认识的第一个朋友是校警伊凡，他们的相识大有江湖救急之感。一天，男孩被马格反锁在储物柜里，还好伊凡听到了男孩的呼救，及时地把他救了出来。不久后，学校煤气炉爆炸，男孩凭着超能力又救了被困在工具间的伊凡，从此他们成了生死之交。但是伊凡并未对男孩敞开心扉，
他心里有口深不见底的悲伤之井，无论多好的友情都无法填满。工具间被烧后，伊凡非常难过，他告诉男孩，母亲寄给他的照片和信都被烧毁了。听他这么说，男孩十分的心痛。他并非因为信被烧毁心痛，而是因为伊凡的影子告诉他，伊凡妈妈早在他认字前就死了。原来伊凡心里的那口井是妈妈，这么多年他只能靠自己编写的信为这口井封口。这天男孩回家后缠着妈妈，要妈妈写一封信给自己。第二天他果然收到了妈妈的信，信里写道，妈妈最大的心愿就是希望你能开心地长大，我期盼你能找到一份让自己快乐的工作。不管你的人生做出什么样的选择，不论你选择去爱还是被爱，都希望你能实现这份期待。男孩被妈妈的爱深深地感动了，他相信全世界的妈妈都一样。紧接着他用妈妈的信伪造了一封，藏在工具间的灰烬中，并引导伊凡找到他。几天后伊凡约他操场见面，不过这次是为了辞行的。伊凡说，这么多年我把自己禁锢在悲伤里，但从今天以后我自由了，我要去建立一个真实的人生，一个让我最终会得到幸福的人生。这封信治愈了伊凡的内心，他勇敢地和过去告别，自由地飞向了他的梦。罗曼·罗兰说，母爱是巨大的火焰，妈妈的爱像一柄火炬，照亮心里最暗的角落，也像一阵风，吹散我们心头的愁绪。其实演技拙劣的男孩瞒不过伊凡的眼睛，那封信也不可能是妈妈寄来的，但这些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伊凡相信如果妈妈在，他一定会对自己说出一样的话。漫长岁月中，我们总会经历各种的不幸，在心里留下大大小小的伤口，但当我们想到这个世界上有一个爱我们如生命，把我们的快乐当梦想的人，就一定会从悲伤中走出来。我们因为这份爱得到救赎，也为了这份爱找到好好生活的理由。马克·李维在书中写道，我一直想挥别童年成为大人，童年却紧贴着我的皮肉，钻入这具对我而言又挤又太小的身躯里。成长的过程中，我们似乎都想一夜长大，不再当唯命是从的小孩。可真长大后，你会发现成年人世界里的变数更让我们手足无措。就像故事里的孩子们，他们走出童年才发现成年人的世界同样充满无力感。男孩成了医学院的学生，远去外地求学，他最好的朋友贝克则继承家里的面包店，成了一名面包师。5年后的一个暑假，当贝克再次站在男孩面前时，他的样子却让男孩十分的陌生。只见他从狭小的厨房里跑出来，头发上沾满面粉，表情有些局促。他们谈起眼下的生活，贝克说，跟着爸爸学做面包，守着这个家，他很知足。可是他的谎话怎么能骗过会偷影子的男孩呢？贝克的影子说，我多希望和你一样可以当医生，遇见喜欢的人，而不是晚上8点睡觉，凌晨3点起来揉面。贝克的话让我想起了北岛那句诗，那时我们有梦，关于文学，关于爱情，关于穿越世界的旅行，如今我们深夜饮酒，杯子碰到一起，都是梦破碎的声音。男孩听到好朋友梦想破碎的声音，他不能无动于衷，于是他把贝克的梦想告诉了贝克的爸爸。这天，贝克爸爸没有喊贝克做面包，而是一个人在厨房抱头痛哭。他为儿子的过分懂事而难过，也为自己耽误了儿子而内疚。他决定给贝克自由，并鼓励儿子说，你一定行，爸爸永远支持你。贝克知道，如果自己去上学，爸爸不得不起得更早，一个人揉更多的面，
不得不在渐渐老去的时候重新扛起养家的重担。贝克迟迟不忍离家，爸爸就拿起扫把撵他出门。虽然爸爸凶起来很可怕，但是贝克知道这都是爱。爸爸的爱给了贝克奋斗的动力，最后他终于考上医学院，过上了理想中的生活。创业史中说，人生的道路虽然漫长，但紧要处常常只有几步。在人生关键点上的选择，父母的支持和祝福能给我们大大的助力。他们像是我们身后的一座山，给我们满满的安全感。有他们在，我们更有勇气选择心之所向，在追求幸福的道路上轻松上阵，信心满满。故事最后，偷影子的男孩长大了，他有了自己的事业，找到了命中注定的爱人，活得很精彩。但无论何时，远方的妈妈总会以她的方式送来爱，直到生命的最后。其实不管我们多大，离家多远，在父母的心里，我们永远是个孩子。他们用爱守护着我们走过童年，治愈我们内心的伤。他们把爱转化为力量，推着我们奔向理想。他们因为爱，一颗心永远随着我们的心欢喜或忧伤。对每个人而言，即使父母老去，他们的爱仍是我们心中的光。即使他们离开了这个世界，他们的爱仍能给予我们力量。在书中，马克·李维写了这样的一段深情款款的话：少年时，我们总梦想着离开父母的一天，而忽然有一天却换成父母离开了我们。于是我们只能梦想着能否有一时片刻重新变回寄居父母檐下的孩子，抱抱他们，不害羞地和他们说我爱你。为了让自己安心而紧紧地依偎在他们的身边。父母给了我们活着的底气，如果可以给他们一个大大的拥抱吧。毕竟这个世界上再也没有人像他们这样爱你了。更多美文，请您继续关注十点读书，也欢迎把我们推荐给你的朋友和家人，一起在阅读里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我是安东尼，我们明天再见。